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张家军，欢迎收看面对关键人物。齐柏林先生筹拍的看见台湾纪录片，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看过了，但是您是否知道台湾已经有人欺骗台湾将近200个乡镇，辛苦记录当地原汁原味具备生命力的声音，让大家听见台湾呢？节目今天特别邀请到这位环岛成音师李百文来跟我们聊聊如何听见台湾。欢迎百文。嗨，家俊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一副耳机，一支收环境音的麦克风，还有指向性的麦克风，跟一颗行善的心，闭上眼睛，你就可以听见土地的生命力。因为我很喜欢小狗嘛，所以我就觉得说，我可以像小狗一样，然后带他们去到台湾各个地方，用声音带他们到各个地方去旅行，这样。过程当中根本就找不到做这件事情它的任何一个很正确的理由，就用纯是来让自己是可以想办法去把蠢事完成。我在高雄的时候有一个庙公，他叫邱伯伯，然后他也都会来就问我说，吃饱了没啊，还是什么，会来关心我。后来我在过了一年之后又回去那个庙那里，然后我就想说，要过去找他，这样就我奇怪就是都没有看到他在庙里面，然后我就问一下就是其他人，这样他说他就说邱伯伯他走了。我想他走了他是不是就退休没有在那边待，这样他说没有他那个回去了这样子。听到这个消息就马上就情绪就崩溃，这样就是觉得就是这是一个旅程当中一个很难得的，也是一个很难得的一个际遇，对，遇到这样子一个对你这么好的一个人，然后他就这样就走了。对，就是会比较难忘的一件事情。当你有想要抛出一个好的意念出去的时候，那其实你会有收到很多很多的一个好的回馈回来。像这个过程当中有遇到很好的人，很棒的朋友，或者是虽然不认识你，可是他们也是愿意帮助你的一些陌生人，这样。在寻找声音的时候，一开始还是都要先用耳朵去听，但是还是会需要除了耳朵听之外，然后还是会需要说跟当地的一些人，或者是去了解一些当地的一些文化这样子，然后在一起来想说，这个声音是要怎么样来呈现。你一直待在一个录音室里面，你的创作其实很快就枯竭了。那也借着这个机会，如果说你有到外面去，然后去看看外面的不同世界，或者是说你再去接受不一样的感受的时候，那个对创作其实是会有很大的加分。做成音、做录音这一块的专业，其实也是我追求很久的一个梦想。然后后来，当我拥有好不容易拥有这个梦想的时候，就是做成音这块的梦想的时候，就会想说，要拿这样的一个专业，然后再来去，就是去帮助别人，然后是用梦想再去创造另外一个梦想，发了一个愿，然后就把它做完了，这样子啊。人一辈子一定要做一点蠢事哦，因为太聪明了，好像也做不了什么大事吧。当然，我们今天的主题是聊声音。在正式访问之前呢，我们先来听听百文为我们准备的一段声音，好不好？好 ，OK。听讲，在古早时代，有一只火龙甲一只水虎，因为因的意见未合，煞来冤家，可能爱用相拍，
才有法度来拼输赢。但是两只煞拢来受伤，到尾啊，火龙变成是火，水虎变成是蛇水，煞变作水内面有火，火内面有水的一个水火同源。百文刚刚那段声音很特别，它是在哪里收集到的呢？这个地方是在台南的白河，然后在关子里那边有一间大仙寺，一座寺庙。对，一座寺庙。然后，那附近就是还有一个叫水火同源的一个还蛮奇特景观的，它就是就是有火，它是在水，就是水里面，然后又有火这样。感觉上好像那个有那种水被滚起来的，就是好像跟我们在烧开水，那声音是不是有一点像的感觉？是一样，是，对，声音。可是它的那个样子，它其实就是水上面还有火这样，就很特别。是是是。那我们想说，用声音来记录台湾哦，这是一件蛮特别的事情。那你可不可以跟我们聊聊说，为什么一开始哦，你是怎么样走上这条用收集台湾声音的这样的一个路呢？就其实好像我觉得人大概到一个年纪的时候，好像都会想要做一些回馈社会的事情。然后我就刚好说那个时候有就是做生意的专业，我想说那我就用我的专业来做一件可以回馈社会这样。然后另外一方面也是觉得说，就是创作这部分，其实像我之前如果在录音室的话，也都是关在那个录音室里面。然后你会觉得说，创作到后面的时候，你会想要有一些不一样的，而且好像也不是就是局限在一个空间里面，所以想说那我就是用一个就是可以创意出走的方式，然后还可以去帮助别人，然后可以让自己很快乐的方式来做这样子一件事情。对。那所以当初你会发现这么做的话，我相信先从刚刚那段声音，我们再延续刚刚那段声音哦，是不是也是你在金钟奖入围的部分，是不是那段有收集在里头呢？还是说有另外的更特别的声音，也可以在这个机会跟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声音是没有啦，这个没有啊。我有入围的那几个声音是有到美浓的声音，还有到那个。就是纯粹在坐火车区间车的一个声音这样子，然后还有一个是梨山，就是到梨山，梨山会有什么声音？铁牛车的声音。铁牛车的声音。对。台湾你觉得最特别的声音？你这样子花了500多天，然后走了大概将近200个乡镇，你觉得台湾有一些最特别的声音是哪些声音？哇，这个问题我都不晓得该怎么回答，因为我觉得台湾就是台湾特别的声音，对我而言，我会觉得只要是很有生命力，还是很有他自己的故事，这样的声音我都会觉得它很特别。对啊，纵使就是每个地方，比如中部、北部、南部，他们各自有自己讲话的口音，那我觉得这个声音也都是让我觉得是很特别，就是。所以你收的声音不是只有那种自然的车子的那个在路面上行驶的声音啊，包括人的声音也会收集，或者是说硬是有一些不同的类别好了，就是说你所收集的声音来讲，有点我们好像在聊到底声音有哪些种类，而你都可以把它收集起来，这样简单跟我们分享一下。我讲一下，大概就是自然的一定对，因为自然声音它就是很单纯，然后很纯粹。自然的声音，然后有一些比较有历史或是有文化的声音，对啊，例如说那个盐田嘛，台南盐田，因为那个盐业这部分其实已经快要消失了这样子，对。那所以盐田收集到的声音是一些什么样的声音？我们怎么样去想象？盐田的声音其实它就是它用那个。竹子做的那个他们所谓的羊皮袜，就是他们的一个工具，然后就是在盐田里面在刮那个盐这样子。那但是它的声音就是有不一样的地方，是它因为它的那个盐田，它的那个底部它是用那个碎的瓮片，所以当竹子跟那个瓮片，然后在刮的那个海水那个盐的时候，又那个声音是很好听的。但是这部分。我后来又有发现到说，为什么我会觉得它很好听？因为
在西部沿海的，他们其实都是，环境也比较不好，他们比较会比较辛苦。那你会可以想要出来，他们这些在做盐田工作的人，他们就是也是很有生命力的，对，因为哦太阳很大啊，然后风很大，可是他们都要包得紧紧的这样子。然后那个盐田其实你拍照很漂亮，但是其实它是很伤眼睛的。然后他们也会很热什么，然后你就会觉得他们的生命力，然后再加上这样声音的时候。对，就会让我觉得它是一个很棒的声音。嗯哼，那基本上其实说实在要环岛，其实没有那么容易哈、哦。就是你到底要这样环岛，而且要收集到那么多珍贵的声音哦。先跟我们聊聊你的配备好了，你怎么样一个人？你应该是一个人去把这些声音收回来，你怎么做到的呢？配备哦，配备就我本来我是想要骑，因为就是自己发愿的，所以也没有什么经费。然后本来想要就骑自己平常在骑的摩托车，然后那个时候机车店的老板就有说，因为要环岛什么，他就建议我骑挡车。啊，因为挡车其实我会骑，可是我跟他不熟这样，但是就是还是就觉得好，要不然就买了一台挡车。然后就骑着挡车，有了交通工具以后，对，有交通工具，它是为了上坡方便，是不是？挡车的好处是？挡车它其实就是因为挡车轮子比较大，骑起来会长时间的话，它会比较舒适这样子。OK， 有了交通工具之后，还要带一些什么基本的配备？然后就是因为还有他有建议，是因为那个可以载重，因为我的东西又有器材，然后又有我就是一个大概都是要带个一个月的那个自己的物品这样，所以。就是还有那个睡袋帐篷什么的，就是整个就是食衣住行都在上面，所以就是配备大概就是这样子。嗯，就是要能够载重的一部车，这样才有办法去到那么多地方。嗯，那你在收集的话，就是说那个工具上面来，因为我们不是那么了解，像我们如果说电视台，我们只是一个麦克风在收音嘛。那你在收音的话，一个专业的收音哦，它大概你可不可以简单跟我们叙述一下是哪些东西啊？比如说是长什么样子啊？然后要怎么样去注意一些什么样的技巧啊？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嗯。其实我的部分是蛮阳春的啦，但是我大概可以跟大家讲说，其实，在收音的过程，就是有几个是最重要的，麦克风一定要的， yeah. 然后监听耳机是一定要的， oh. 对，因为你才会知道说你收的声音是不是收得很漂亮， mm-hmm. 或者是太大声，或者是太小声这样子， mm-hmm. 其实就是这两个，就是因为很多人他都会觉得说，我只要带着麦克风就好。对对，其实耳机是很重要的。Uh-huh. 对。那除了在收音的过程，我知道说，其实你这样一趟走下来哦，也有一些说实在，我们不能只看到成功的这一面，就是有没有一些什么曾经经历过一些什么样比较辛苦的过程，而你又是克服之后，然后才能够帮我们带来这么好的声音。这个稍微讲一两个。而讲到这个，我就很想要讲，没有，就是因为我很怕阿飘啦，所以其实出去外面我都随便住嘛，可能有时候住帐篷，有时候睡寺庙，有时候睡什么什么那个庙的什么戏处为家，对，然后有时候也会住比较空旷没有人烟的，那因为我很怕阿飘，所以每天晚上这件事情对我而言，它就是一个很大让我很难克服的很大的一个障碍这样子。啊，我解决的方式其实就是用。就是自己身上会带很多护身符这样，对，就是让就假装不会被亲，就是不会被一些我看不到的阿飘们那个靠近这样子，对，就是这个是我每天会遇到的比较困难的，然后还有声音，就是要去找声音的话啦，其实这个部分也没有资料，所以我找声音的话，一开始我也不晓得怎么找，对。然后就慢慢的就是会发现说，其实你要找到一个地方的声音，你就是要花很多时间在那个地方，然后你就是要很静下心，或者是就是闭着眼睛，或者是去了解，或者是去融入那个地方，你才会发现到那些很细微的，然后不会被发现的声音。所以其实你讲对了，就是说有这个想法，可是到了当地，那你要怎么样去找出一些特别的声音？那真的是还是需要多多的观察，多多的了解这样子。所以你印象中，你大概就是500多天嘛，哦，然后这样子去了将近200个乡镇，有没有哪一个乡镇是你待得特别久的？还记得吗？
然后又是收集到什么样子的特别久的、还是都差不多？因为像算起来好像每一个地方大概待个两天，如果说500株、有没有哪个地方待得特别久的，特别有印象？其实真的待越久你会发现声音越多了、对，因为声音它实在是不太容易被你看到、对，然后 我想一下我待比较久的，我记得我在美浓还待蛮久的、对，在美浓我大概有待到半个月吧。哇，对，光美浓就待这么久、对对对、然后因为它也是美浓，它这个地方也是蛮有，它的文化也是保留的比较完整、所以在那边也还蛮开心的，因为就有好多很棒的声音。稍微再多分享一下比如说什么呢、我相信一定有一些讲个两三个就 OK 了。 OK OK、其实就像是就是大噪吧，就是噪、大噪，就是用噪也会有声音哦。噪，对，噪其实就是很简单，它就是会有一些木头的声音，烧木头的声音，或者是、会哔哔啵啵那样子吗？哔哔啵啵，然后还有一些、因为大噪的话，它那里还有保留，就是以前的那种铝的那种锅盖啊，还是什么的，对，那种铝的锅盖那样子的一个整个的这样子一个他自己的一个文化的时候，我就会觉得他就是一个很棒的声音。所以应该是说，你取材的重点应该是说他是很有地方特色的，而且他是很有文化性的。你通常会想要去收的话，应该是这些类型的声音最多，或者是会感动你的。对对对，就是感动、其实是感动这样。到那边然后觉得只要是感动的声音，对对对，因为它还有味道，就是烧木头的味道，其实也好像、就是这样，就整个对这种，所以当你融入那个环境的时候，就是你就会自然而然的引导着你去，很自然的把那个音收下来。百文是什么样的力量、让你更加强你一定要去环岛收集声音的这个举动呢？那个时候我刚开始其实有想法，可是我也不敢，其实我也没有行动，因为我觉得到底是不是应该要这么做，我也并没有办法百分之百确定是不是真的要做这样子。那后来就是有去我们家那附近的一个那个妈祖庙，就是乐成宫，然后就去求一个签，我说那是不是到底要这么做，他就给我一个签，就是告诉我说，就是你要做善事的话你就不要想太多，去做就对了，然后还有说你就是大刀阔斧去，然后他会保佑你，然后就好吧，我就把我心里面那个有一些，对啊，我没有办法克服的一些心理障碍，就因为那个看那个签师，然后我就先把它放在旁边。那签师事后对我也很重要，因为就是放弃在这个旅程当中已经是超过1000万次这样，就不时都想放弃，但是当我想放弃的时候，签师我就会把它拿出来，然后就是让他再给我一些力量，然后再继续的撑。就是继续的走下去。签师上面最重要的几句话你还记得吗？我只记得第一句，就是有心作福，有心作福莫迟疑。那这一整趟这样走下来啊，如果说要讲你的收获的话，你觉得这样子花那么多时间啊，去收到那么多特别的声音，你自己收完之后的那种心理的感受是什么？心理的感受，还记得吗？就是说收完就觉得很有成就感。不过我知道你好像是断断续续，因为中间有遇到身体不舒服的状况嘛。收获其实就是可以让自己就是比较会去放，就是把自己放下，然后去融入整个环境或者整个大自然，或者是你会可以感，就是你会知道说这个世界上有很多声音，不管是会发出声音的，还是一些小树，或者是小草小就是大树们跟小草它们这些生命，对啊，不管是会动不会动，但是你就是会更跟这些自然这些万物的生命，你会就是会更靠近这样子，而且好像在跟他们对话，对不对？对。那我们看到了，因为百文他这么努力，所以让广播金钟奖听见台湾不一样的声音。他的《台湾生命力》，聆听零距离这个专辑呢，就入围了2012年的金钟奖音效奖。那么百文他究竟是透过哪些积累，才能够让他做出这么独特的创作呢？下段节目我们继续聊。还是有个声音
跟我说要去把这个心里面的遗憾，就是想要读设计的遗憾，一定要把它圆满这样。那时候会对声音是比较有感觉。同学都在睡觉，他们上动画课啊，我精神很好。可是一上声音课，大家都在睡觉，我就精神最好。